没有那个牙龈味的，不大。等一下要先吃夜市的美食，之后我们再开始超商的酒精路跑。肉身啤酒。柠檬檬苏打，将换杯子了。这个是第四家了，说不定刚刚那张牌比较好。威士忌红茶，骷髅头，好小哦。第四站，哥哥，威士忌啤酒番茄，这是汤姆男孩啤酒番茄。等一下哦，走了，这里有卖番茄汁。给你逃过一劫。那第五站，强了，好，野格加黑松沙士。我天哪，是这么深色？好，最后一站了，是大关的。他们有一个。